安装好这个 Fireworks 之后的话呢，在所有程式里面哈，你可以看到呢，在 Adobe CS5 这里面可以找到呢Adobe 的 Fireworks CS5 啊。那 CS5 跟 CS4 的图示呢很像哈，所以呢在这里的话都是以黄色的图示为主。那我们现在的话呢，先启动呢它这一个软体的画面呢，可以看到呢。它的这一个整个启动的外框的这个 logo 图示哈不太一样。再来的话，你可以看到这个这个它的一个载入的这个启动描述哈，它那个是描述不是版本。打开来了以后的话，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一个整个版本当中的话呢，CS5 的这个 logo 在这里，左上角 FW 啊，它是缩写在这里啊。好，通常来讲的话呢，第一次启动的时候，我们都把这个模式呢就改成呢就是呢所谓的这一个呢展开模式啊，展开模式，展开模式比较好用。那如果你的 notebook 比较小的话，就像这种，它有多一个小笔电模式啊，这个是小笔电模式，就 notebook 荧幕比较小的哈。那如果是一般的话呢，一般的荧幕我们建议用这个展开模式。好，这是一开始呢，我们先讲。那为什么展开模式会比较好用呢？以后你就变这样。如果呢，像这边的标题 logo 都可以拉出来，好像这边的标题哈，就可以像这样拉出来，啊，像这样拉出来。你可以自己重新组合，好，靠齐就可以了。在 Adobe 系列的软体，大部分都是这样。好，那我们现在不是叫同学排列组合，我们只告诉同学一个动作，就是如果拉出来或不小心关掉了，那你只要按下去展开模式，再点一次，它就全部恢复正常。我们基本上以这个为主啊，以展开模式为主。那等到呢，将来你如果真正的常用到这个 Fireworks 的话，你可以自己呢重新的排列组合啊，比如说有一些特殊的功能的话呢，你可以直接自己呢像这个页面，如果你觉得用不着，或是状态用不着，甚至图层你觉得用不着，把一些需要的这一个物件呢都留下来之后的话呢，就像这样剩下这样子之后，你可以自己呢储存目前的自己储存起来自己储存起来不过呢说实在，老师的话基本上比较赞成就是用目前的展开模式就好。展开模式它把所有的一些会用到的功能全部列出来了哈。那我们现在荧幕的话呢，解析度并没有很高，解析度高的时候，几乎所有的面板它会展开来。好，这一次面板。那再来的话呢，这边是我们的工具箱，也是一样，在视窗功能表里面，工具跟属性这两个呢都要打勾工具在那边属性在底下，这两个不见了怎么办？没关系，也是一样，你就再按一次展开模式就回来这个 CS4 之后的这个面板的控制，通常来讲就从这里就可以去呢立刻的回复。以前的话呢，我们都告诉同学说如果工具属性不见了，你再按下视窗里面的工具，然后视窗里面的属性。现在呢，不用这么麻烦了。现在的话，如果你即使通通都不见了就像这样都不见了，没关系，你只要按一下展开里面的展开模式，这样全部恢复正常。好，所以呢，现在的话让同学了解一下。这个就是我们呢在一开始的时候呢介绍的这个呢操作的这个环境当中，就把它设成展开模式那同学试一下这一个呢启动之后的一个简单的操作。